那我们就一起带来这首已经吵了很久的歌。因为呢，原本林心怡小姐她居然要唱《有你真好》，不好吗？不好。小情歌，希望大家喜欢。是一生。
蛮多人知道我曾经去过法国读书。那在这一个红颜娱乐加林心怡加我的演唱会，好像播唱一首法文歌非常的不够意思。法文歌是一个非常需要一些些气氛的歌，气氛呢就要由我们的Live Band 一起上台，还有我有请来一位特别嘉宾，他是我在法国认识的，那他的经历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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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厉害，厉害到我背不起来，所以呢他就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小喇叭手，人称小念佛罗伦斯，那我们再度接着请他一起上台。然后麻烦，因为我高跟鞋实在是太酸了，可以顺便拿一张椅子给我吗？有没有看过这么 freestyle 的演唱会了？好，谢谢。你要坐哪里？这功夫不累啊喽，飞来鼻祖。这是我们可爱的小念。在台湾你有表演吗？最近短期内没有什么作品，因为我在……那就不用说了。我在放假。那我想很少有机会在这种场合跟大家一起见面。我也很难得会看到你穿西装。对，我比较喜欢穿吊嘎。还好你没有说穿泳装之类的。对对对，然后在这个那么敏感的日子啊，我想说今天选一下这个颜色，不知道会不会危险？我觉得应该 OK 啦，基本上危险的事情也过了。对，好，那我想这首歌的话，在法文歌来讲算是如果有学过法语的人，老师们应该都会介绍你们这首歌，因为它非常的慵懒，然后也非常符合法国人的个性。他就是大概一直想，就是在想说他不想要上班，他不想要认真工作，他只想要好好的享受他自己的生活，非常适合今天大家的气氛。那带来这首歌，法文叫做 Sympathique。Ma chambre à la fenêtre dégage, le soleil passe son bas par la fenêtre.Me cherche à ma porte quand mes bonnes soldats qui veulent me pondre. Je ne veux pas travailler, je ne veux pas déjeuner, je veux seulement oublier et puis je fuis. Déjà j'ai connu la passionMaintenant, une seule fois dans mes encouragements, mon malade. Je ne veux pas travailler, non. Je ne veux pas déjeuner. Je veux seulement oublier. Et puis, je fuis. Je ne sais pas.
是以为那个史威提要出来了，对，哇，谢谢。没办法，等一下，没有办法送你。